基本上这打法的话，药卡应该就可以了。你就买一整排火花丸就好了。然后呢，拿交换吧，不然呢？开场啊，先变个火花。来，放掉，放掉，吃掉它，吃掉它，下来，吃掉。先生，现在机器人没死，哎，好尴尬。这样子，为了等他过来，那个石头一直砸，随便啊，真烦。好了，阴阳师的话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难打难见。啊，是天空老大哥啊，两次火气，好跳楼。
三六，手残好多，刚才撞到东西。站一下窗口下来，啊，所以有一张药卡就可以成功了。我这段时间我用的人数是，好像火蛙跟神雷为主，其他的树卡没有的话应该是可以的。火蛙跟神雷还蛮好用的，那如果没有神雷的玩家就只能用。工人吧，哦，还有魂石啊，魂石。好吧，那我们的猫手电魂就终于完成了。好，那影片就先到。